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全自动洗菜机设备。此款洗菜机设备适用于蔬菜、水果、海鲜等各类食材的清洗加工处理。该设备采用高压喷淋式设计原理，通过多组高压喷头对物料进行冲洗，可有效去除表面泥沙、农药残留等杂质。本设备具有操作简单、省时省力、高效节能等特点。